今年第7号台风苏力来者不善，在10日上午8点转为强度台风后，以每小时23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转西进行。中心附近最大风速有16级风，7级风暴风半径280公里。如果速度与路径不变，气象局不排除最快11日上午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苏力台风结构扎实，对台湾的影响不容小觑，全台各地都会受到影响。这个台风它的暴风圈是非常有机会笼罩大部分台湾地区，甚至于是全台湾地区的，所以各地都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但是它的风雨开始逐渐增强以及减弱的次序，可能每一个地方会不太一样。这个未来气象局会在我们的风雨预报里面详细的提醒大家。全台各地山区居民要小心严防雨势造成土石流落石情形。而从10日下午，海面就会开始出现长浪，居住在海边的居民或渔业船只要注意，尽量避免进行海上作业。北部海面、整个东半部海面，还有南部的恒春半岛以及兰屿、绿岛这些地方，陆陆续续将会有长浪出现的机会。从现在开始，一直到台风离开之前，海浪部分可能会慢慢的增大，而且会有一些长浪的出现。台风的暴风圈预计12、13日就会影响台湾的天气，是否会登陆，气象局不排除可能性。民众要随时注意气象局的最新预报，并做好防台准备。记者们在台北市采访报道。